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谭松韵无辜卷入徐凯劈腿风波背后另有隐情。徐凯的恋爱风波从个人恩怨升级为行业风暴，前女友证据链密不透风，于正书夜直播互宰，赵晴谭松韵无辜躺枪，网友化身侦探扒细节，真相与热搜的拉锯战让整个娱乐圈陷入狂欢与反思。要说最近娱乐圈是什么风口浪尖，那一定的是徐凯这摊子事儿。可别不信，短短几天子夜归的宣发被徐凯恋爱风暴直接按的摩擦，热搜一波接一波，看得吃瓜群众茶都不敢喝烫，一口一个服了外带东北大冷面似的，咋还整出新花样了？今天咱就把这瓜摊摆明了，不卖关子，掰开揉碎，带你捋顺徐凯好男人滤镜碎一地是怎么一出活脱脱的年度大戏。据说娱乐圈的真相只有两种，要么藏在迷雾里，要么全在热搜上挂着。徐凯这个曾经的新晋顶流好男孩，一夜翻车成了全网吃瓜群众的现象及狂欢现场。短短几天，前女友许丽莎的证据堆成山，于正书着夜边直播，赵晴谭松韵何晟明等一众局外人被架进瓜锅烩了大乱炖，一切从狗血恋爱飞速升级成行业道德风暴。这戏剧节奏可比古装宫斗节奏还带劲。徐凯到底冤还是渣？是前女友维权，还是全员跟流量玩格斗？一时之间，说实话，除了当事人，谁都迷迷糊糊。但这瓜不能白吃，我这点评包你吃着香。先说说这瓜的杀伤力。徐凯的前女友许丽莎甩出的证据链那叫一个密不透风，简直像东北大秧歌，拍着锣鼓一波一波的上。合照、生活照、裙子、聊天记录一样不落，简直比悬疑剧侦探还讲证据。恋爱时间线清清楚楚，物证人证都到了，还是当年分手复合反反复复的控诉。最狠的是人家还没忘了扔一个出轨线索，回答网友的追问来了一句还不止生生把网友胃口勾得能塞下小汽车的，这下全网都来了兴趣，徐凯你到底行不行？这瓜熟了吗？还有直接指明赵晴分手主因，2023年又牵扯同剧组女演员，瞬间从个人恩怨升级为职场大扫除。谁还记得影帝影后？只看热搜瓜名。吃瓜要讲究的有点子悬念，这一波还不止简直就像给饭里撒了2把辣椒，一下子全圈都沸腾了。局外人说，这徐凯和许丽莎这出戏有点像家长里短版的《甄嬛传》，一边是前女友带着证据维权，一边徐凯团队严阵以待，于正更是上演了一把老母鸡互宰大戏，在病床上插着输液管直播辟谣，场面一度失控。于正嘴上不饶人，各种聊天记录是 PS 的牵手只是练台词，这力度就差没搬出月亮是老母鸡着圆的了。人家还直接下场报警，威慑力一下就提到天花板。于此徐凯工作室冷静声明，律师函直接甩出，把法律饭端得板板正正。但瓜友们的反应也是五花八门，有的说徐凯崩塌了，粉转黑，有的怜悯前女友不容易，更有理智网友表示都要看证据，别光凭嘴。东北话讲，这瓜不能干嚼，要泡着水看看它吸不吸汤。就在大家津津乐道的时候，赵晴和谭松韵这2位女演员被锤得头晕眼花，一个是被直接点名分手导火索，一个是同剧组被侦探网友狠狠带了节奏。赵晴那边工作室火速声明，表态清白，法务跟进，不实消息一颗粒归仓。谭松韵则凭脸型被带瓜，全靠网友自己脑补。更热闹的是，这波还能扯出老板于正对老搭档何晟明白月光情节依旧。说真的，这连环八卦能出好几部网剧。热闹归热闹，咱别忘了冷静思考。
短暂的舆论高潮过后，徐凯一方的多维防守似乎起了点子作用。声明、律师函、报警一样不落，网络风向慢慢从好男人滤镜碎了，变成了证据到底靠不靠谱。大家议论纷纷，开始讨论聊天记录是否能伪造送裙子，是不是一定代表真恋爱。不少人倒是很快冷静下来，表示法庭见，潜台词嘴皮子事儿不能作数，一切的靠实锤。这时，许凯主演的新剧《子夜归》刚上线没几天，本想凭借剧集热度出圈，结果宣传全让负面新闻给淹没了，剧方气得够呛。同一时间，硬币的另一边，许丽莎不松口继续放料，网友当中分裂出两派，一边是绝对支持前女友，觉得她太勇敢，网上喊着女性觉醒，反 PUA； 另一边则开始怀疑女方是不是蹭热度带节奏，甚至有人劝她及时止损。而赵晴、谭松韵这边选择文字声明，理性而克制，不跟着一起打口水仗。可惜事情哪有这么容易消停，表面风平浪静，实际上暗流涌动，新的质疑不断冒头。尤其徐凯和于正的辟谣话术，被部分网友吐槽缺少说服力，法律函再多也拦不住网友自制的小道消息。最精彩的是这瓜的神转折，本一桩简单的情感纠纷，竟然演变成娱乐圈的集体多米诺骨牌。于正在输液时直播，看似增添人设可信度，实则引发了全网新一轮段子手狂欢。大家一边心疼老板操碎了心，一边又偷偷吐槽这是演戏还是现实生活，火爆程度堪比春晚，并衍生出了多个赵晴、谭松韵无辜受难和盛名冷面回应的二次热点。你以为瓜吃到头了，人家气定神闲的书法作品就飘过来，活脱脱一个场外点评区。这一幕怕是让所有公关公司都得打几个冷战。而徐凯的翻车，实际上是整个饭圈文化的一次缩影。无论他到底几分真假，网友这种花式侦探加陪审团的围观本事着实厉害。有的人用 AI 比对聊天记录，有的搜遍许凯行程历年就做交集，甚至把剧组拍摄时间表翻烂这股劲头，干点啥不得成网安高手。而且风向一变，再铁的粉也有点爱逗塌房自救指南的即视感。徐凯本人一个字不吭，事情却从舆论战烧到了法律战，脸面搁哪都收不回来。最妙的是娱乐圈的瓜田文化，让所有参与者都不得不演出一场自证清白的集体大戏。徐凯、赵晴、谭松韵甚至何晟铭，哪怕啥事没有，也统共拖布了瓜油指尖的检阅。可笑吗？是的，但它其实照见了咱们吃瓜群众和娱乐工业间缠绕的共生关系。你敢爆，我就敢扒；你敢撒糖，我就敢翻旧账。就这样，事件貌似平息，律师函公开，声明四起，大 V 们回炉理性解读，网上的热度似乎逐渐下滑。但只要点开相关新闻下的评论区，你会发现真没那么简单。新的疑点和分歧层出不穷，有人怀疑聊天记录造假，有人追问裙子证据到底算不算准，有人深扒每一张合影拍摄背景，有的粉丝甚至自制时空轴，试图证明自家哥哥清白。这简直是大型侦探推理游戏，进化为全国网友的智力竞赛。而更大的矛盾正在悄然酝酿。徐凯新剧口碑，粉丝基础遭遇滑铁卢，宣传团队兵荒马乱，剧组其他艺人也要陪着背锅。娱乐行业本身的八卦裹挟性再次被推上风口浪尖，到底个人感情该不该牵连同行？艺人该不该为八卦风暴买单？法律与舆论，到底谁说了算？受害者、当事人、局外人，谁才是真的受伤者？所有人各执一词，谁也说不清真相。表面上事件趋于冷却，但舆论与粉圈的分歧已结成死疙瘩，再难解开，就跟年前的冻鱼，一时半拍解不了冻。按说这档子事闹成这样，
谁都觉得娱乐圈太乱。但话又说回来，咱也不能一味就信哪一边，是吧？前女友证据没准确实有真情实感，徐凯也真可能只是躺枪受害者，不过于正那一套输液直播加律师函姿势，怎么看怎么像剧本杀的即兴表演。至于赵晴、谭松韵以及何晟铭，真就是被牵连也要自证清白。娱乐圈的饭还真不是谁想吃都吃得香。这热闹看着是过瘾，其实留下的未必全是真相。谁家还没点青春糗事？如果细扒自己前任的社交圈，估计能爆出祸日焚天的生活大片。而且瓜田文化玩到这份上，你就说这种八卦是互联网上的乐子，还是大众情绪的宣泄罢了？咱也别只看一边骂，不如把眼睛眯起来，多想想到底粉丝需要什么样的偶像。八卦价值和个人隐私的分界在哪？你吃瓜的其实也在参与生产下一个八卦周期。娱乐圈血雨腥风，其实只是生活表布。这热闹归热闹，真相归真相。今天我心里嘀咕一句，难不成咱娱乐圈现在就是靠前任爆料加律师函、回击加网友智力侦探三位一体才能维持热度？有没有一种可能，明星们外表光鲜，其实都在为粉圈和八卦新闻打工？你转发一个瓜，他就得发3条声明。这种轰趴是他房事做艺人必须交的学费，还是今天整个流量八卦舆论的必然宿命？到头来，真相易碎，热搜长存，到底别人生活的槽点，值不值得咱们这么操碎了心？你怎么看？评论区吵起来，吵明白，咱继续下饭。